大家好，上一讲我们学习了主板开机的4种方法，下面我们根据开机的4种方法来进行主板不开机故障的检修。主板的检修也就是电路的检修，电路跟我们血路、道路的检修是一样的道理。比如说检修铁路，深圳到上海的列车有4段路，深圳到江西到浙江再到上海，如果晚点没有到，那么我们就要一段一段的来查。先查起始站，看它有没有从深圳出发，如果已经出发了，查深圳到江西这一段。首先我们必须要知道它经过哪些站，比如说经过惠州、龙川这2个站，那么我们就要来查这2个站，先看有没有到惠州站，如果已经过了惠州，再查有没有到龙川站，如果已经过了龙川，那么深圳到江西这一段已经通过了，接着来查江西到浙江这一段，看它一共有几个站，我们也要一个站一个站的来查，如果都通过了，再来查浙江到上海这一段，也是看它要经过哪些站，然后我们也是一站一站的查，看火车最后停滞在哪个站，然后对它进行检修，直至能够畅通无阻到达终点站上海。而我们的主板检修也是一样的道理，先看它有几段路，每一段路要经过哪些元器件，哪段路不通就修哪段路。我们的主板开机电路也有4段路，下面我们来看检修的具体过程。先看检修4段的第一段 ATX 电源线，这个就是我们的 1.2 米电源线。我们看一下，上面标有 10A 250伏，这里的 A 是电流单位安培，表示最大可以通过10安培的电流。250伏是电压的最大允许值，也就是最高耐压值为250伏，一般220伏电器都可以使用。它跟我们家里面的电饭煲、热水器的电源线都是通用的。首先我们要看电源线是否有220伏输入，我们先将电源线插入我们的3孔插座中，然后将腕表选至750伏。大家注意看这个符号 V 表示电压，这样一个符号表示交流电压，请大家千万注意，这是交流750伏档，不能在其他档位进行测量，否则容易导致腕表损坏而造成触电事故。我们来看电源线，这个地方是呈品字形，上面一个字母为1，表示 SYR 地线的意思，左边是 N， 它是 New One 零线的意思，右边是 L， 是 Leaf Wire 表示火线。这是地线、零线和火线。我们测量的时候，2只表笔分别接电源线的零线和火线，这里不分正负极，注意不要接上面的这根地线。将2只表笔插入孔中，再看显示屏223伏，表示正常。我们再来测一根225伏，也是正常。电压一般在170至240伏范围为正常，如果低于170伏，就会引起电脑的频繁启动，
容易损坏主板。我国有些城乡地带在用电高峰的时候，常会出现电压不稳的情况。如果家里面电灯的亮度明显变暗，就是电压太低了，可以购买稳压器来解决。一般家庭用1至3千伏安的就可以了，也就是把家里所有的家电额定功率加起来，再适当加一点就行了。稳压器在电子城都有出售，价格大约在100至300元左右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稳压器，它的前称是全自动电脑监控多功能调压器，型号为 TM168型，5000伏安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有一个窗口，它里面表示的是电压，刻度为0、100、200、300。现在我们红色指针所指的就是输入电压，也就是我们的市电电压。绿色区域为低压区，红色区域为超压区。这个中间有一小部分区域，也就是正常区域，为220伏左右。输入电压90伏至260伏之间。如果电压够低或者够高，我们则需要通过稳压器来进行调节。这个是开关按钮，直通市电电源调压。如果旋到这一边，表示跟我们的市电相通，没有进行调压。如果说我们要进行调压的时候，将它打开，表示进行电源调压。调压有2种方式，我们可以看这个开关，这一边为自动调压，这边为手动调压。一般我们选择手动调压即可。右边的窗口是输出电压的窗口，也就是我们进行调压以后，它的电压值为正常范围，220伏正负 8%。如果电压偏低，我们往右进行调高；如果电压够高，我们往左进行调低。大家看，现在指示灯所指的就是当前的电压，在这个红色区域表示够高，我们进行调低。如果说偏低的话，我们往右进行调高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已经在报警了，表示已经超压。我们必须将它固定在这个正常范围之内，也就是220伏正负 8% 为正常范围。我们来看一下稳压器的接线情况。它的背面一共有4个接线具，一个是口线输入，一个是零线输入。这2个接线具所接的是市电的口线和零线。通过我们的稳压器进行调压以后，从零线输出和口线输出2个接线具进行输出我们电脑和其他家用电器所需要的正常电压。这是我们所说的第一段路 ATX 第一站电源线的检查情况。如果电源线没有输出电压，我们必须进行更换。如果我们的市电电压不稳，我们则需要通过稳压器来进行调节。如果电源线输出电压正常，市电电压稳定，表示第一站电源线已经通过，就可以进行下一站的检查了。